纸飞机，我拿错了，红机，我是不是拿到黑洞了？还想跳啊！通通死吧，通通死吧，都不要玩了。我怎么拿到这东西啊？我不是拿另外一个吗？哇，这怎么跳啊？吹风机来了！你吹风机放那边，箭就射不出去了哎、欸。可以啊。等下你看就知道了。可以吧？不行啊。吸回去吧，黑洞会被吸回去。我因为箭矢会往上飞啊。会被吹走吗？那个是黑洞啦，那不是吹风机的关系啦。有人想做指挥机呀？为什么这样也会？教我！过不去了，石头。那个电风扇的问题啦，我刚刚过得好好的啦。电热嘛，大家吹一下。啊，帮我们挡，干嘛？跳不跳不上去、啊？嗯，那怎么挡？这怎么过、啊你？你可以挡风啊！哇！哦，怎么屁股有一支箭？哎、欸，石头来了，石头来了，怎么办？石头！哇，本机好猛、哦！我过了，我过了！啊！小雨不要再蹲了，吓死了！没跑到，过不去吧？那个风上出得去吗？不行吗？那个风上不去吧？我猜那个风上不去。屁啦！来，前面都是钱，给你捡，捡到都是你的了哦。捡到就是你的。这不是那个风过不去，那风太雷了啦。好啦，抱歉抱歉，炸掉炸掉！我炸我炸哦！我炸我炸！你哥你要干嘛？我们不要跳太高哈！我们不能跳太高哦。哦、啊！你怎么直接踩到啊？我好准啊！有人偷用传送，我铺这个梗已经铺了很久了。哪里啊？哦！好爽哦！有人怎么那么爽啊？笑死！好爽啊！弄掉弄掉，那你换这边有比较有意义吗？有啊，搞不好下来就被射了、啊。越来越多箭矢喽，太夸张了啦！越来越多喽，哟吼！哎、欸、靠！我没有要进去啦！我回来了、欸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欢迎回来！哇塞，你好溜哦！哇塞，我刚刚是意外啊！等一下，为什么弓箭从上面射出来了？会啊，你自己小心哦！你自己小心哦！现在会这样子哦！他进传送门就出来啦！嗯，另外一个传送门是传去哪里呀、啊？没有、啊，现在只有一个传送门。哇，死了，直接被射死了。快进去！你小心会有箭矢哦，从左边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跳起来，跳起来，跳起来，跳起来！哇、哦！摔下去。好扯哦，这操作。都你的陷阱的箭矢哦。又有箭矢，又箭矢，又箭矢，不给你！哎、欸，你抢到了，我有了，再来一个，等一下，我要瞄准，还没有开始啊，这还没开始、啊，
太夸张咯，你现在是左右都要射就对了啦。对，超多的。跑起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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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救命！还是扁了。打！想捡钱呐、啊！好恐怖哦，那个地方。那个是怎么玩？那传送门好忙哦。一直在传箭矢哎、欸。抱歉，这个到底是在干嘛？過去你跳不过去，你头上有箭矢，那个、啊、那个跳不过去。哎、欸，是啊，我被花走过去了。你好惨哦，还被鞭尸好吗？还在搓，还在搓，还在搓。哎、欸、呦，箭矢！我还大慈大悲一下了。不要炸啦！不要炸我箭矢！音乐组合技，啊好啊，你在哪里啊？在这。要捏哪边？看你要怎么捏啦、啊！看你要怎么捏啦、啊！这样好。嘿，走喽！赌赌看了，冲啊！冲啊！冲啊！啊，不行了！太难了！冲啊！永动机，哎哎哎哎！哇、哦啊！看来都是幻觉。没有被黑洞吸出去。啊，是我了。进啦！你在打在思考什么？为什么我看你在飞啊？你为什么在空中飞啊？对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你突然骨折啊？你消失了纸飞机。等一下，你太多毛被吸走了吧？一直被吸，玩的快没有毛了。有见识？是什么？嗯嗯嗯，这个就是团团最爱的东西，我把它放在这边，跳到了来拿。那什么啊 ？OP 的东西，我要当个击败人。什么击败人？你本身就是了啊。好啊、哦。嗯，好啦，这个先还他嘛，这箭矢放回来，放回来，又来了，箭矢要放回来啊！嘿，吓到我一个，嘿咻 ，kill 无啊！这边去哪里啊？石头滚下来啊！不要走，这个要怎么？我怎么觉得我那边过不去啦？这个空档有点难呢、啊。难度好高哦！哎咻，花花不要！花花没有，花花很乖。啊！我的屁股！不行，谁放的？哎、欸，有没有机会？你搞不好会死哦。没有，死后没办法，他被卡住了。假如很多花花，搞不好可以。把你揍过去！现在都不要过是不是？现在都是不想过了是不是？中，反正我已经最低分，我已经没差了。现在都不想过了是不是？我就放这边啊，都不要过啊。哇，生气气了，都不要过啊。噗噗的，没有生气啦，都不要过啊。这里放的、啊，都哪里啊？所以你想粘什么呢？可以粘黑洞啊。会动吗？不会啊，不会吧？不会。对啊。剩下时间不多了，哎小黑洞，我死掉。等一下，那个黑洞在那边有点尴尬。哎呦，哎呦，我被箭戳到了。哎，等一下花花再转，花花再转啦！熊发发花。等一下，我真的看不到下面。你就活该啊！你不早点跑，现在才跑。哈哈哈！直接被锤、欸，太蠢了吧！超凶哎、欸，花花，这个花花有点凶啊！花花这一拳打爆全世界，多捏几朵花。
我正有这个打算，再粘一朵花花。我要先炸。嗯，炸。这里不能直接放，好吧？花花二号。不然放哪里？咦？就嘿，快手！我就在这里。不行！好打呀！球！哎，我进了！哇，你进了！哇！我不见了！你是飘起来的。谢谢，我赢了，我赢了，我赢了。死后独行，哇！哇，干这个陷阱的，都是最后陷阱。我那花好开心哦。扣分。所以我有星星可以选哦。你有星星可以选？没有吧？睡桥，睡桥。我不知道是不是角色换掉了，你去旁边这边换换看。因为他有其他选项，有第三、第四个选项可以。刚刚是不是？对。应该没有吧？应该是有多吧、啊。你变色龙，因为是他有大象跟什么？你的变色龙应该是龙源啊，不会是那个星星。猴子。对啊。所以，假如星星是什么啊？我不知道，你看哪个像，感觉不是啊。猴子不是角色吗？因为他有解锁龙源啊。应该是说皮肤龙源呐，没关系，玩玩看。碎碎桥，哎，我在底下。来这个的话呢，没关系，我们先合作，随便放随便放，有这个就好了。就垫着它嘛，我在上面跳，它是越跳越会垮的东西。你上面一点啊。因为我们等一下往下跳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往上爬，有个路往上爬。嗯哼，对你放那个位置好了，那我们就在上面一直跳吧。它是一直跳就一直垮。对，有没有看到？对啊，踩了就是掉。哦，跳低一点，跳低一点。走就好了，走就好了。哦，是哎、欸。看不到。快进关卡。那天走了吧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那天哈基更好笑，那个箱子太大，挡到中间的画面，他完全看不到。然后洛斯又从右边往左边走，快笑死了。哦，所以他最后会没有东西可以站哦。对啊。对啊，那个桥会，你硬要踩的话就全部踩光。哦。永远都二十岁。咦、哦，这里。啊，箭射不出去了啦！可以啦，你相信我啦，这是我精密计算的，你相信我。你看射成这样子，你看。啊！我要报复社会了。先把球踩掉啊！我在报复社会。然后等一下弄个箭射，哎、欸，感谢小雨，我们有分数啦！我又没做到了。为什么不会垮？会了，会了，会了。对啊，多踩几下就垮。你要不要走了？我觉得你可以走了啦，做人留点后路啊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继续踩。他一直垮。哇！哎，那个还可以，那个还可以，那个闪电的，那个闪电的，后路再少一点，后路再少一点。对对对对对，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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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！你好，所以你干嘛送下去出事啊？拍两个。我觉得下面还蛮好的。啊、哇，死后，死后，笑死！我还在踩，夸张哎！杰克来吧，那左右的而已，那可以吗？撑得住吗？对呀、啊，我不行，他太外面了。点点哪里？你要烤鸭吗？你们是同一个、喔？你们好多个哦、喔！这个好，天子。你想天哪里啊？这样会挡住吧？会挡住他射不出去，射什么？哦、对，会挡住他的发球吧？我的对，粘错边了，应该粘另外一边的。嘿！做人留点后路哦、喔。哎、欸，他怎么助跑啊？忘记了。Shift，
哇？嗯，哇？我怎么有箭抽过来？这就是我的孔明的陷阱。盖穷博，这个都没路了，快没路了，垮光了。你看我的交叉陷阱是不是有用啦？好可怕、啊！